大家好，我是陈乐君。市场普遍看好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很有机会在今年将人民币纳入特别提款权 SDR 的货币篮子，令人民币成为最新的国际储备货币。到底 SDR 是什么？它又有多重要呢？早在1969年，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创设了 SDR 这种国际储备资产，用来计算成员国可以获分配的额外资金权。当成员国有需要的时候，就可以动用到 SDR 向另一个成员国兑换真实的货币。另外 ,SDR 亦都可以用来偿还 IMF 基金的贷款和利息，亦都可以充当国际储备。目前 SDR 的货币篮子就由四种主要的货币构成，分别是美元、欧元、日元和英镑。如果人民币被纳入 SDR， 有专家就认为在意义上人民币就成为了国际货币，进一步认可人民币的地位。而实际上对中国的经济亦都有巨大帮助，包括增加国际对人民币资产投资、储蓄和贸易需求，亦都有利中国企业减低成本。如果人民币是一只只正式的一個官方的儲備貨幣的話，那你可以想像全球很多比如說中央銀行啊、主權財富基金啊，甚至是其他很多的金融機構，那持有人民幣資產呢，這個就應該說就沒什麼障礙的。大圍的統計其實並不多，尤其央行方面這個持有量可能講緊是千幾億，應該是2000億人民幣元人民幣以下的。那這個儲備貨幣地位認可了之後，我們覺得這個金額可能很可能短期之內 double 是沒有問題的。這個中國現在還是一個比如說是經常帳是一個盈餘的國家，第二日就算是好像美國這樣走到經常帳赤字，因為我們這隻貨幣本身是一個國際儲備貨幣，那我們是不需要擔心這個即所謂的 current account deficit 是沒辦法 finance 的，因為我只要貨幣我自己發就可以 finance 的，人家會接受我這隻貨幣的。另一方面，香港作為全球最大的離岸人民幣結算中心亦都有所獲益。香港如果啱啱喺金融中心方面咧，會有好多嘅機會係出咗嚟，可能其他嘅人民幣嘅一啲金融資產嘅設計啊、交易啊，咁呢啲而家係已經其實已經係領先其他嘅金融中心，咁以後會進一步帶動好多資金嚟呢度嘅話，係我哋覺得香港呢個離岸人民幣中心會繼續做大做強，應該係冇太大問題嘅。虽然七国首脑已经达成共识，接受将人民币纳入 SDR 货币篮子，但系都要先通过 IMF 的技术审查。大道话认为人民币在贸易上的规模已经超标，但系喺自由使用标准方面仍然有部分不足。咁真係比较薄弱嘅咧，就系前边所讲嘅央行持有嘅数量，同埋嗰个人民币嘅所谓一个国际嘅债券市场目前人民幣佔比仲係好細，大概0.4、0.5%咁樣一個比重，係相對細嘅。可能唔達標嘅一個技術指標咧，就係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可能未來我哋覺得係短期之內，你話要飛快咁突破咧，可能個難度比較大。但係要留意嘅係，由於美國喺 IMF 嘅決策上面最多係擁有16.7%嘅投票權，萬一佢行使否決權，都會影響到人民幣納入 SDR 嘅決定。今集嘅時間又夠啦，下集再見。